用过 U-Bike 的民众呢，应该都会觉得蛮方便的，而且前半小时又免费，更让大家觉得很省钱。但是现在呢，台北市这半小时的免费优惠，四月一号开始就要取消，以后前三十分钟都要收5块钱。一人一台 U-Bike 是台北市最方便的代步工具，不过 U-Bike 的前三十分钟免费优惠，新市长柯文哲决定取消。整个 U-Bike 继续建制哦，也是要钱的，因为不然的话那个脚踏车的厂那个厂嘛哈，租的场地还有买设施要钱的，所以还有缅甸的费用，所以当时交通局给我估计是说，他们大概整个 U-Bike 从开始到108年，大概就是要投资10亿元了。为了要提升 U-Bike 的规模和品质，前三十分钟从免费变成5块钱，而其他的费率维持不变。四小时以上是每半小时10块钱，四到八小时是20元，八小时以上是40块钱。用越久付越多，新费率四月一号开始实施。但是担不担心价钱调涨，降低 U-Bike 的使用率呢？据我所知是50%的同意涨10块嘛，然后25%的认为涨5块，这样认为不要涨了低25%的，所以这件事情是有做过民调去做政策前的决定。现在未来的新的费率就是，你在哪边借车，就是就付费给哪边的政府，好，所以在台北市借车呢，你的费率全部算在台北市，好，所以就按照台北市的费率；你在新北市借车，就全部都算按照新北市的费率。由于新北市的 U-Bike 还在推广阶段，目前没打算跟着台北市取消优惠，所以如果民众是在新北市租借，还是可以享有前半小时免费。YTV 胡景顺、黄云成台北报道。